欢迎来到第二回合，也一样是1分30秒的答题时间，但是智慧新币来到了20万，哇！你就知道相处之下，哦，里面有一半都在10000以上，所以在这个回合你们玩得很有感啊、哦！准备第二回合，益智开箱，蔡主秘请处理。采用低钠饮食时，白醋还是乌醋可以较不限量的食用，请抢答。赵涵颖，白醋。因为乌醋里面有酱油含钠量高，所以有血压问题都要注意。白醋吗？请讲答。林姐姐哦，我要讲答了。好，要跟大家说，白醋呢，基本上它就是以糯米而制成的，但是乌醋里头加了比较多不一样的元素哦，包含了糯米之外，还有洋葱啊、胡萝卜啊的很多的蔬果，然后呢又有盐啊、糖啊各种的新香料，所以你知道吗？在含钠量来讲哦，一样的比例哦，100公克来说呢，白醋含钠量是81毫克左右，但是乌醋有1500多毫克哎，它等于呢是多了将近20倍。所以呢，如果啊你想要吃到醋的风味，有这种酸酸的口感，但是你同时又不想要摄取到太多钠的话，以白醋为主。我来赵阿姨，来首开记录。七楼之四，请开箱。9000元，怎么样？很有感吧？对，有一半都是10000以上哦。加油、哦！来，请出下里。翘二郎腿可能会引发椎间盘突出还是消化不良，请抢答。林道元，椎间盘突出，理所当然的，送分题对吧？对，请揭晓。哎，智慧新币请选择。八楼之一，准备开箱。10000元，哎，你冷静一点，对不起，太开心，很久没看到钱了，对不对？对，请出下一题。捐血的时候姿势是半躺而不是正坐，其原因是避免血压急降还是血液回流？请抢答。血液回流，回流啊。对。哎，那正坐为什么不会回流呢？正坐为什么会回流？这样才不会回流。压力吧。哦，压力。对。我揭晓了，因为不想再让他继续一直传递一些错误的资讯。血压会急降。捐血的时候，因为我们的体内的血液在流失嘛，所以呢，为了避免我们的血液会快速的下降，所以通常会让的这个捐血者呢是呈现45度这样的一个坐姿，可以稍微缓和一下。那如果呢真的还是觉得不太舒服的时候呢，现场的护理人员就会协助调整一下你的姿势，并且呢让你补充一些东西、营养品来补充血糖，舒服一点。来，继续往下，请出题。刺青后擦的修护产品，它主要的功能是保湿还是抑菌？请讲答。哎呦哇！你到底怎么那么准啊？根本就是神准哎！你这抢得快又猜得错，怎么弄？我觉得答案是抑菌。为什么？因为它要防止细菌感染啊。因为它细菌感染，它就会变成它会整个流脓。简单的说，刺青以后那个就是伤口。对啊，其实是伤口。对啊，你根本不能保湿啊，保湿没用啊。请揭晓。为什么？好，因为呢，当你刺青完之后哦，你每一次做过清洁，我们的皮肤都会比较干燥，在这个时候呢，它必须要有一些保湿跟修护的成分，所以通常刺青师会给你们一种药膏，这个药膏呢主要是以保湿的成分为主，那甚至也可以擦凡士林，让它呢这一层薄薄的薄擦的薄膜呢都可以协助保湿，就可以让你的伤口更快恢复。其实都重要了，请注意下一点。正宗老台南人吃糯米还是香菇是炫富的表现，请抢答。风鸣哥，香菇。台南人老，他一再加个老这个字儿，哦，老台南人，香菇怎么不是糯米呢？香菇觉得比较高，比较贵一点，糯米贵一点，香菇会贵一点哦，糯米很便宜是吧？对，香菇是炫富的表现，请揭晓。安诺，真的不能走正常逻辑。好，其实呢，对于早期的台湾人来讲哦，米都算是贵的了，所以以前只能吃那个番薯签嘛。那比起米更贵的呢，就是糯米了。所以啊，他们也并不是说特别爱吃糯米，但是会比起来呢，大户人家觉得为了要彰显自己的富贵，所以就会吃价格更高昂的糯米来彰显身份。我要走反方向，物以稀为贵了。嗯。请出下一题。八二饮食法当中的八二指的是每餐蔬菜含量的比例，还是健康饮食天数的比例？请抢答。
廖心怡准备脱贫来。健康饮食的天数比例，八跟二是怎么样？它其实是一种80%跟20%的一个比例，就是说，哎，我们其实不用一直每一天都吃得非常的健康，你可以有2天休息的概念，所以就是一个80%跟20%的一个比例的概念。哦，是8天里面有2天吃得很简单吗？是这个意思吗？你也可以把它分成10天，然后我有2天是吃得比较轻松，所以你可以就是不用太严格执行，因为太严格执行的饮食方式其实不能持久。来，请揭晓。来，恭喜答对。好，八二饮食法呢，其实非常适合想要瘦身的朋友们哦。因为呢，一来啊，在这个吃东西的时候呢，你可能呢会大部分在周间的时候都是吃的比较健康的，但是周末呢，让自己有一个休息日，小小放纵一下，你想要吃一些盐酥鸡啊、火锅啊或蒸奶啊，你可以在这2天偷偷的喝一点，让你自己不会觉得在减重的过程这么痛苦。同时，它有另外一种好处哦，因为当我们呢一直在长时间的节食，其实我们的身体也会觉得疲惫，然后呢就会觉得设定说你进来的热量含量很少，但是呢你偶尔有一两天，它突然会吃的比较多一点，你的身体反而会觉得说，哎，那其实热量还是会进来，所以它就会持续的在内部去消耗热量。来，廖心怡准备脱贫，请选择。我要六楼之舞。六楼之舞，准备开箱。600，600还是负的。我还不是最后。你刚好选到最低的啊！对，冷静，我真的有一半都在10000以上，真的，你很快就脱贫，你很快就脱贫，我有阴影了，真的，阴影越来越大，加油，加油 ！Oh my god！ 请出下一题。实验常用老鼠错测试，请问黑色老鼠经常被用在基因遗传还是葡萄糖实验？请下答。廖心怡准备脱贫，快来！你刚刚也这样说，结果我一直基因遗传。那葡萄糖是白老鼠做的，是吧？我只能乱猜了。你只研究人吃什么，不管老鼠吃什么，是吧？我，请揭晓。猜对了。好，其实小黑鼠呢是最常在实验室使用到的实验鼠哦。那他们呢非常爱吃甜食，而且呢也不太爱照顾自己的后代小孩之类的，所以呢它也是被实验人员呢常拿来做遗传基因解码的。那褐色的那一种老鼠就比较常被拿来做葡萄糖的实验。OK， 运气不错，来哦，来哦，要转运了，台北转运站，来，请选择，究竟转不转得了？五楼之一。我只能准备开箱。哎呦，转播13000元，马上是冲到前三名了，真的哈？你懂我意思吗？这回合充满了太多戏剧化的可能。那个主持人跟我们一起玩好不好？啊，我们已经出发到台中了，你还在台北啊？还有45秒哦，来，请出下题。要去除可可的酸味，会透过烘焙还是日晒的方式？请下答。哎，抢到了！主雄脱贫了，来，烘焙就可以去除它的酸味，请揭晓。一样。好，其实呢，这个天然的可可它一定会有一些酸涩的味道哦。想要去除这样的一个酸味呢，你可以透过烘焙的方式，因为它会产生梅纳反应，所以呢，它就可以去除这样的一个涩味。所以我们烤箱的温度通常要设得高一点，大概177度左右哦，因为呢，它的这个温度必须至少要加热到130到140几度之间，才有办法呢去产生梅纳反应，让它的这个风味变得更加的香醇。祖兄脱贫了，来，好好选一个，六楼之六。66大顺，哎呦，很迷信，很迷信哦。准备揭晓。哇！直接颠覆风。哇！一题就够了，一题就够了。好戏剧性。一题就够，一题就够。我们刚刚说我们到台中了，他突然间到台南了。我搭高铁啊，你们开车。坐火箭来的。我们刚刚在干嘛？我们要在参与啊，哦，我们刚刚在互动啊，哦，对不对？我们的互动比较精彩，他不懂，对，他错过了，是没错。还有40秒，请注下题。男性可以多吃番茄还是丝瓜来保护射护腺细胞？请答。哎呀，不讲就不讲，一开张就开始来。我找到时机了，来，番茄，应该是茄红素。
你隔壁蜂蜜哥已经点头了，一直点头，对不对？因为射物线就是他的亲戚啊，他熟到不能再熟啊，每天都要看，看不到了就光看，摸得到啊，摸得到看不到了，请揭晓。哎呦，为什么是番茄？那对番茄很了解的上华来。好，因为茄红素呢，它有抗氧化的功能，它可以帮助我们的射护腺细胞哦。同时呢，像是啊番茄啊，或者是芭乐啊，它里头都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它其实呢跟这个膳食纤维也都是呢能够维持我们的整体健康。那当然呢，男生也可以多吃十字花科的这些蔬菜，对我们的身体也是有很好的帮助。跟牡蛎、鱼类的那些好，含有微量、含有锌的这些都很好。来，再选八楼之六，八楼之六。准备开箱！哇，14000！人家两题就3万了，对啊，真的。你们刚才忙什么？哎呀，两题就三。他又到了，他已经到垦丁了，高雄了，对，高雄快了，还有34秒，不要放弃，请出现。若淋巴系统有问题，身体首先会出现水肿还是头晕的症状，请抢答。哎呦，找到了，找到时机点了。淋巴系统有问题，身体会首先出现什么症状？水肿。请揭晓。恭喜。好，如果在生活当中我们的这个习惯啊、作息啊并不太好的话呢，就会影响到我们的淋巴循环。那你知道吗？其实呢，淋巴循环不好就会造成很多身体当中的废物是没有办法被代谢出去的，因此呢就会造成水肿，甚至会影响我们整个身体的免疫功能。所以，我还是要来选一个有6的。请选择六楼之一，准备开箱。邻居帮帮忙，是什么？住户通知，邻居帮帮忙。你想收到哪一份？银色。发现警卫在办公室晕倒，协助联络救护车，将警卫送医。或管委会感谢红包2000元。哇，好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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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再出下一题。小朋友挑食的情况，其实是一种自我保护机制，还是抗拒营养机制？请抢答。廖心怡，自我保护机制。为什么？他感觉这个东西可能会不好吃，所以他就阻断它，感觉啦。营养抗拒营养应该。他不喜欢，小朋友当然不喜欢吃什么茄子啦，对，苦瓜啦，对，东西，对不对？哎呀，这叫什么自我保护？哦，因为他这个对啊，他吃起来不舒服，苦苦的，对。自我保护机制吗？请揭晓。其实呢，这个小朋友啊，他们通常会有一点好奇心哦，通常东西呢会想要来吃一口看看，但是呢有一些东西他们可能会觉得畏惧挑食，只吃一口，那其实是来自于天生内在的一种自我保护机制。来，心怡，那我也要选个六的，六楼之二好了。不可能连续两个帮忙，对，不可能，没有这么衰。哎呦，哎，没有什么不可能，你不要这么，没有什么不可能。配开箱。准啊！说不定是好的。Oh my god！ 会不会扣回去又变负的？那我收哪个住户通知？我要金色的。管委会协助社区统一更换家门电子锁，每户收取10000元。哦。最后一名换不起，先不要换。最后一名是谁？目前最后一名是静香。你可以不用换，我们要换电子锁，我们整栋楼都要换。OK， 所以大家每个人都各扣，每个人都要护我。哎，你要是每一户啊，每一户啊，哇哇，大地雷耶，这个，哇塞，我把大家拖下水吗？你是水不会抖灵呐？水运这样子连，哎，你要连坐，哇，那我把旁边付了，哇，没有。这地雷，这大地雷，破产，把最后名拉高，把最后名拉高了。祖雄，你还要前面站的？我损失最大是？没有，我破产了。我们有两家变成负的。哇，好狠哦！好狠哦！你们好狠哦！你好，这就起不来，把大家拉下去了。随便选的。干得好！干得好！我也觉得，反正我得不到，大家也别想。你看看，好狠，好狠！目前第二名是静香，请朱小玲。
青春痘好发的部位除了脸部以外，也包含前胸还是后颈？请抢答。即将抢到了。前胸。请揭晓。真的是前胸。静香，基本上你再弄到一个大奖，基本上你们两个就独走了。好的，来，请选择。八楼之舞。八楼之舞，准备开奖。可以哦。哦。请出彩礼。扁可颂和扁吉拿棒，何者是韩国最新流行的甜点？请下答。哎呦，廖心怡。扁可颂。请揭晓。对，现在在韩国呢，真的是红爆了，就是这种扁可颂哦。它呢，其实基本上就是把本来那种酥脆的可颂的压扁，感觉起来变得有点像那个饼干的感觉，然后在上层再刷了一些蜂蜜啊跟蜂糖啊，烤过之后呢，超爆好吃。因为呢，这种扁可颂啊，它不管是直接配很苦的咖啡，或者是现在还有这种很流行的吃法，是两片扁可颂中间再夹冰淇淋，天哪，简直完美，那热量很高。要不就超好吃，要不就爆好吃，对，超爆好吃。我觉得年轻人讲话很浮夸，这个。希望我们的邻居帮帮忙可以拿出来给我们吃。对，就交给你了。第三个邻居帮帮忙。我来选邻居帮帮忙。六，我已经放弃了。你很难讲啊，来。我觉得那个六楼之三不可能连三个。哎呦，哎呦，你说的。你说的不可能好像都发生了，对没？等一下，等一下，我看他们的表情变为可能。好了，我那个我冲着邻居帮帮忙。六楼之三，准备开箱。哇，这个太神奇！如果是，你们真的是好，真的没有人在后面。是的，你可以去买乐透了。你们真的是太好玩了，太好玩。小心，你快选别的。Oh my god！ 你看这种效果根本做不来，怎么用 C 都没这么好玩。他一定要这种大甲六来选。在哪里跌倒，哪里躺下。从哪里跌倒就从哪里再跌倒。来来，我还是紧的。哦，酒醉呕吐家门口，左右邻居协助清洁打扫。自证酬谢金各2000。哎，谢谢，谢谢啊！我要给他们。你为什么会有？来一个写账单。你为什么会有自残的行为？对呀，不要再按了，不要按了，比较好，是不是？好，来，最后一题，3万，请出题。水壶中的水垢会造成肾功能异常，还是对人体不会有影响？请抢答。赵涵已经抢到了。对人体不会有影响。水壶中的水垢是什么？钙啊，钙那些里碳酸钙嘛，对不对？矿物质，可能影响少少的吧。请揭晓。事情还有变化，还有变化。好，那其实跟我们的水质是硬水跟软水有关的。那因为水当中本来就有一些矿物质跟一些这个元素，那它在煮过之后呢，就会产生碳酸钙或是碳酸镁，就会有一些这些白色的结块。那基本上呢，喝到我们的身体当中，并不会有太大的影响。赵华颖如果弄到18000以上，你就取代了静香的位置。嗯，请选择。五楼之三。准备开箱。7000元，可惜，你尽力了，至少我们努力过。对，静香的20800跟祖雄的24000元，恭喜两位进入冠军争夺赛，恭喜恭喜！全新赛事带你一起长知识，用你的智慧解锁财富大楼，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全新攻略，快点来订阅！